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我是酱酱。大家新年快乐！虽然有点晚，但是这一支视频是我2024年的第一支视频，所以在这里还是要跟大家说一下新年快乐。那好久不见，因为我最近非常的忙碌，忙工作的事，忙宝宝新学校的事情，所以非常的忙碌。但是呢，今天我一定要把这支视频拍了，因为最近我又入手了一些自己很喜欢的单品，想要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然后今天呢，邻居在做那个家后面的 fence， 所以说有可能会听到咚咚咚的声音，希望大家见谅。我尽量会把我的声音放得高一点，去遮住他们那个旁边的杂音，这样好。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开始跟大家来介绍我这一次新入的单品吧。首先呢，我先讲一下我今天身上的一些单品。这件衣服呢，在上一次的开箱视频当中跟大家分享过，是 Annie Bean 的一件外套。我觉得现在在网上还有很多这一款，然后还有他们家的一些类似款，然后正在打折当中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也可以从我上面的视频看。其次呢，就是我的单品呢，我这一次呢依然是选择了 Ana Luisa 他们家的饰品，他们家的饰品真的非常的简单大方。然后这一次 Valentine's Day 呢，他们又有 sale， 所以我要赶紧在这支视频跟大家说一下。那如果喜欢他们家单品的朋友呢，可以看看他们家 Valentine's Day 的这个折扣码，然后我会把所有的信息都放在下面 description box 里面，赶紧点击去看，因为他家的饰品真的非常百搭，我真的是口都要说干了，真的非常推荐。那么我这一次呢，选择的就是一些比较基础的单品。首先就是我手上的戒指啦，他们家的戒指非常适合叠戴，你也可以把它跟你自己别的一些饰品来搭配，也会有一个非常时髦的感觉。然后这个呢，上面有一点点小小的钻，然后这个上面是一个小圈圈、小点点联系起来的一个戒指，非常的可爱，然后非常的低调。上班我觉得戴了也不会很夸张，就是可以戴。其次呢，我最喜欢他们家的单品就是耳环，这个圆圆圈的耳环，我觉得我非常推荐。你可以根据自己的脸型来选择这个圈圈的大小，他们家有银色、有金色、有大有小。银色、金色我各入了一副，我都非常喜欢，非常适合叠戴。我是有2个耳洞，所以我有时候会这里戴个小圈圈，这边戴个大圈圈。然后我就觉得，如果你是一个每天都要去上班的人，你就非常需要他们家的饰品，因为非常的低调大方，很好看，然后质量很好，不会氧化。我已经戴了非常多年了，在这里再次推荐给大家。那么想要拿到折扣码跟折扣信息的朋友呢，一定要记得去看一下我的信息栏。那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赶紧进入我们今天的开箱视频。在这一次24P 上新的时候，我非常的激动，因为我很想要买那一只 Nano Kelly 的那只包包，就是它叫 Nano Bag， 但是呢，我们亚洲人现在都叫它 Kelly， 因为它有一个小小的提手，是复制好像之前 Chanel 曾经有过的一款，然后就上一季的时候非常的难买，所以这一季大家就抢破头。在上新的时候呢，我的萨跟我讲，我们这边有一只白的，如果你可以9点到的话，我就可以给你。但是我要上班啊，我怎么可能为一只包，你说是不是？就是翘班去拿包是不可能，所以我就错过了。然后我也没有很想要白色，所以就算了。然后我觉得有没有也无所谓，反正香奈儿每年都在出乱七八糟的包，长得有可能下一季的爆款又变成别的了呢，是吧？或者我真的喜欢，我以后就去买一个中古的这个系列的包包，我觉得也是没有问题的。但这一次我真的收获满满，我没有买24P 的包，我买了一个好像24C 的包包。就我在那边就是试了所有24P 的包包，我都觉得就差点这个意思，你知道吗？就Chanel现在出来的包包，我现在很看重的首先是质感，还有它的容量。我觉得最近就是大包当道，我非常想买 The Row 那个 Park Tote， 但是我就觉得2000多块钱，接近3000美金买一个 The Row 这个品牌，我就觉得不合适，我还不如买 Chanel 的那个 WOC， 对不对？所以我就一直没有下手。然后我就在 Chanel 看到了一只大包，虽然它有一点贵，但是我觉得在性价比上面它还是比 CF 要高很多的，所以我就入了这只包包。现在就给大家拆开，我拿到热腾腾的，因为上新就是刚刚是礼拜4吧，上个礼拜4，我现在是周末，我就赶紧拍给大家看。我这只包包之前就看中了，但是我一直都没有机会去店里试。然后上一次他们给我看的是个别的颜色，我先废话不多说，赶紧开。当当当当当，就这一只 Chanel 的机场包，我当时跟那个
sales 说我想试一下那边那只很大的 CF， 他说 Sweetheart 这个不是CF， 它是一只机场包。我说好，就机场包，但是它的外形就跟 CF 长得非常的像，对不对？它就是一个 C 的 logo， 但里面不是 double flip， 就是一个简单的大口，然后它是一个布制的，我非常喜欢。这一只是黑颜色，我记得当时出来的时候是有藏青色，然后这一款是24C， 就是上一季的。那上一季这款飞机包，我当时在那个 Instagram 上刷到有非常多的颜色，有牛皮的白色、粉红色、银色，还有黑色。但是那个包我试过了他们的牛皮款，我觉得又重又方又硬，就整一个就是感觉在腋下背起来非常的不舒适的一只包包。但是我觉得布或者是牛仔就非常的适合这种大包，它非常的软，非常的轻，真的。但是呢，你也不能说是它非常非常轻，反正跟香奈儿别的包背起来，我觉得是很轻的。然后它这只包完全符合我对它的用途，因为一般我出去肯定也不会说是背个电脑在肩膀上，不太会，我会额外带电脑包。但是呢，对于一个妈妈外出给小朋友喝水啊、零食啊、钱包啊、什么钥匙啊这些乱七八糟东西，我觉得完全就足够。然后它背起来非常的好看。然后这一只包包它是黑颜色配金扣，然后是布制的，然后它的价格是$7500，就是5000以上的包包真的都非常的贵。但是这只包包我真的蹲了它很久，我一直想要买他们家牛仔的大包，但是牛仔好像跟我的气质不是很符合，我觉得这只黑色非常适合我，所以我就狠心买下了。因为你想想看，现在买一个 CF 都要1万多块钱了，那我7500我就觉得好吧，入吧。今年我也没有买什么包，我就觉得这只非常的合适。就真的超级好看，我上身给大家看。然后呢，我就稍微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扣子呢，跟别的香奈儿 logo 是一模一样的，这样打开。但是它打开以后呢，都是菱格纹的布的这个质感。然后打开来以后呢，它是一个大格，然后家里面有一个侧袋，是硬硬的一个侧袋，你里面可以放一些卡夹啊、口红啊，或者是一些比较重要的证件。然后其次它最酷的是什么？它的反面呢是一个可以扣在，就是套在那个行李箱的那根杆子上的一个东西。但大家不要担心，有些人会觉得我不会把它靠在那行李箱的拉杆上，完全没有关系。它反面有个拉链，可以把这个，它反面呢有一个这样的拉链，你们看。它是可以把它拉开，然后你再套上，是这样子啊，这样子。但是呢，你如果把它拉上，它就是一个袋子。我一般就会觉得我肯定是用来放手机，所以这只包真的是太值了。如果喜欢这款包的姐妹，赶紧去店里看一下，因为我觉得这款不是爆款，所以24C 有很多剩下来的单品，比方说是一些银色的、白色。如果你喜欢皮的，完全 OK， 你可以去买。但是我很推荐布的，还有藏青色跟黑色，你们赶紧去看一下，好像还有玫红色吧。就如果喜欢亮的妹子也可以去试一下，这只包真的超喜欢，太喜欢了，真喜欢的不得了，真是打开就觉得好好看。我上身给大家看了嘛，就大家看了真的是超级百搭。然后我觉得夏天可以很酷的做一个酷女孩，冬天我用大衣试过，超好看。就喜欢它的妹子，有预算的妹子一定要去买，我就觉得比什么那些你花个4000、3000多块钱去买一只 The Road 包，不如就买大牌，它还保值。等到以后就是没有什么人能买得到这款包，然后你又用厌的时候，想要去出到二手平台的时候，它的价格都没数可以换2个 The Road 包包，对不对？所以赶紧去入，我真的好喜欢这只包包。这只包实在是太喜欢了，真太好看了。接下去呢，我就是在24P 那边逛，然后我现在很少再去买那个香奈儿的饰品了，因为我大部分都带安娜路易莎，因为我在上班嘛，我大部分是上班或者是带娃，或者是出去办事，我觉得带一个香奈儿的那个 logo 在上面太明显，它当然很好看，我很喜欢，但是姐妹聚会我会带，上班这种比较公事、比较 professional 的场合，我就很少带香奈儿，我觉得不太合适，所以我就没有去看饰品啊、钱包什么的。但是呢，我这一次看到了一双自己非常喜欢的鞋子，我真的超喜欢的。但这双鞋子是23K 耶，我怎么买到一双23K 的鞋子？我没有看，我这次都24P，一个都没有买。这双鞋子超级好看的。然后我已经很少再买香奈儿的鞋了，原因是因为我跟你说，除了它的运动鞋之外，别的鞋真的不太好穿，它很硬。然后它的凉鞋也还不错，就是它那些皮鞋真的非常硬，特别是它的芭蕾舞鞋，我今天就没有办法穿，所以我就没有怎么买。这双鞋好不好看？好不好看？我真的找破头皮。我当时记得很久以前在小红书上看到一张图片，然后就是这双麂皮的一双棕色的鞋，我就觉得非常的好看，但是怎么哪里都买不到这样。然后它有黑色皮质的，我不喜欢，我就喜欢这个麂皮这个颜色，这个棕色的。然后我就找，
终于那天24P 上新的时候，我就找到这双鞋，而且是我的码，我怎么能不买？而且它还有一个是3日9.5更大，可能更舒适一点，但我还是选择我自己的码，因为运动鞋好像还是会越来越大。然后大家仔细看，它有个很小的 logo 在它的鞋头这个地方，所以非常低调。你这穿出去，除非这个人很近的看，哦，是Chanel，不然你这个鞋带绑在这儿是不太会有人看得出来的，或者你就鞋底给他看，但是你不会这么做，对吧？所以是这个我觉得很好看，然后我觉得这个我甚至有时候就是出去带娃啊，你知道吧？上班甚至上班，我们上班 Casual Friday， 我觉得我都可以穿，所以我觉得它的用途非常大，然后上脚非常好看，真的超级舒服。它可以跟一些老前锋的一些鞋子的质感相比较，它的质感也相当好。啊，真的越看越好看，真的太喜欢了。然后呢，我就到爱马仕旁边去逛了一下，然后我没有买到什么。但我今天为什么要在这里讲一个爱马仕的单品呢？是因为那个单品我怕就是你们之后买不到了，我就强烈推荐你们，就是爱马仕他们家的一个那个贝雷帽，真的超级好看的，是这样的一顶，超级好看。你看它的帽子是这样，它不是一个帽子，它就是一个装饰品。所以说它是没有完全戴到你的头里面去的，所以它就完全不会损坏你的发型。你看我戴上去以后，是不是就会觉得很洋气？但是我就觉得我衣服可以穿的更加简单一点，可以是白色或者是全黑，或者甚至是一套的。那天我是穿了一个米色的衣服去，就非常合适，非常好看。真的，然后它这里呢有一个浅浅的小别扣，我觉得蛮别致的。然后它还有黑色，还有灰色，但是当时店里全部都没有，大码的只有这一点。我买的是58厘米。就是58厘米，我觉得你头小一点、头大一点都可以戴，因为它只是浅浅的戴在这儿，它不是压下去，所以你看我这样拿掉以后，我的头发不会有任何的损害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对女生非常的重要，因为我们不喜欢把帽子在餐厅里拿下来以后就发现，哎呀，我头发怎么这么油这么塌？它不会，它只是轻轻的搭在你头上，然后你看我就随便一戴，我给大家再看一下啊，我就随便一戴，它就很好看了。它根本就不需要你过多的去整理它，然后我无论是把这个标签放在就这个小小的装饰放在下面，放在上面，我都觉得很好看，就完全没有问题。就我现在要跟大家分享，就是怕它卖完，我要跟大家讲一下。好啦，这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。然后我觉得我买的非常的开心，然后我觉得我的钱也花在了刀刃上。然后这只包包，我觉得我马上就可以用它了，就平时出门啊、去旅游啊都可以用。然后我今年可能会计划回国，我觉得我也可以带这只包包，所以我超级激动的。然后呢，就是喜欢 Ana Luisa 的朋友赶紧去看一下折扣，他们的 Valentine's Day Sale 马上就要开始了。然后这些金饰真的非常低调大方，然后很适合搭配。如果喜欢这支视频的朋友们呢，要记得给我点赞。如果喜欢我本人的话呢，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会努力每周更新的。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